各位旅客您好，9点29分，经由山形开往彰化193次新自强，请到2A 月台候车。本次列车沿途停靠中山、台北、板桥、丰原、台中、彰化。各位旅客您好，高亮高温天天刷刷飞往彰化。因有所站列车车票或电子票证的旅客，请勿上车，以免被标出票价。谢谢您的配合。各位旅客您好，9点35分，经由北回线开往台东4184新竹市，请到1A 月台候车。本次列车沿途停靠宜兰、花莲、瑞穗、玉里、石上、关山、台东。各位旅客你好，9点35分，经由北回线开往台东市104新竹中部车站。各位旅客您好，9点30分，开往123区间车，请到2A 月台候车。本次列车沿途停靠南港到树林区间中途各站。各位旅客你好，9点35分，开往树林市123处区间车，请到2A 月台等车。